手机摔破时，你一定伤心与阿渣，尤其是刚新买不久的手机，更是痛心欲绝。在手机送修前，有些事情你一定要先知道。维修新上市手机，你可能无法在一般坊间的维修站得到维修，又怕有原厂授权的维修中心修复手机贵桑桑。坊间的维修站更换的料件大多是属于翻修品或是再制的加工品。维修上就只有帮您的手机更换破损的部分，无法保证其他的功能是否正常，且维修过后品质与耐用度上远远不及原厂授权的维修中心。原厂授权维修中心一定使用全新原厂出厂料件，由原厂出货把关，品质绝对保障。其实原厂授权维修中心收费合理且品质有保证。所有的检修程序皆为每只不同的型号手机量身打造，目的就是要让您的爱机修复成完好如初。以 Samsung Galaxy A20 萤幕维修为例，在开始维修前，先进行完整的故障检查，使用原厂工具诊断，快速帮你找出手机漏洞。由具有原厂认证技术的工程师进行全面性的检测与判定，为您检修您的手机。专业度绝对放心信赖。ESD 静电放电对电子产品而言是致命的，它可能导致元器件内部电子线路受损，影响电子产品的使用寿命。神脑国际维修中心皆采用高规格静电防护环境，防止维修手机时造成二次伤害。在进行维修时，使用原厂拆解设备。在令人安心的专业设备与全程监控的安全维修环境中进行检修手机，并且保障您的个资安全。更换全新的原厂料件后，组装时必须使用原厂所提供的防水气密胶材，还必须使用原厂专业维修设备完美贴合您的爱机。全机组装后，必须再经由原厂的功能检测软体测试所有的功能，如通讯、通话、相机与触控校准等等。专业热像仪器检查发热现象与热源分布。当然还有最重要防水功能的把关防水器密密合防护，检查机身内部压力是否泄漏。手机因为摔机造成的故障，往往带有使用上不稳定的情况发生。但是经过一连串高标准工序的全机严谨检查与手机功能校验，就是要确保所有的功能全面健全，从里到外一次顾好，皆如出产时的状态一样稳定。神脑国际手机原厂维修中心，在您在的容易找到的店点，现场专业工程人员为您提供维修检测与咨询服务，诚信、专业、坚定、创新，一路走来始终如一，进而为顾客开创更满意的服务。透过以下连结联系我们，还享有维修的优惠。如果你喜欢我们的频道，记得按下订阅及小铃铛，我们下支影片见。